指出目前仍有一个法律监管空白，即手机游戏论坛如传说对决等平台。林淑芬进一步警告指出，目前风靡于青少年族群的组队打排位类型手机游戏也出现大量儿少性剥削和性诱拐行为。近日，儿少性剥削问题引起了社会广泛关注，先是知名艺人黄子佼涉嫌持有未成年性私密影像，引发了众多讨论。卫福部长薛瑞元15日赴立法院接受质询时坦承，过去近三年儿少性剥削犯罪案件在台湾急剧增加。同时，民进党立委林淑芬在质询中警告政府，指出目前仍有一个法律监管空白，即手机游戏论坛如传说对决等平台成为儿少性犯罪活动的聚集地。众多立法委员今日将矛头对准非法色情论坛创意私房，该网站被指控贩售各类偷拍影片，而检警调查发现黄子佼也是其高级会员之一。林淑芬进一步警告指出，目前风靡于青少年族群的组队打排位类型手机游戏也出现大量儿少性剥削和性诱拐行为，但监管却几乎处于空白状态。林淑芬强调，当前性剥削受害者的年龄层已逐渐扩大至12至18岁之间，对青少年的身心造成严重威胁，甚至已开始波及到国小学童。他指出，性勒索呈现多种新形态，如透过网络交友等方式诱拐、欺骗未成年受害者，拍摄性私密影像，再上传至网络。加害者通常藉由非法手段取得的性私密影像，转售给非法论坛的买家，以谋取金钱利益。林淑芬提到，手机游戏论坛目前存在着五种儿少性剥削情况。首先，通过物品交换诱使小孩拍摄并上传性私密影像。其次，许多手机游戏设有情侣聊天室，青少年在收到异性私密照后往会回传自拍，却对对象一无所知。第三，在这些游戏的聊天室中经常出现性需求的邀请讯息，例如想不想爱爱、想不想聊色色等。第四，林淑芬提到，组队打牌为手机游戏存在陪打陪玩文化，若玩家为提升阶级需要强玩家带领，加害者可利用变声器接近青少年取得信任，进而邀约实体陪玩等。第五，这类游戏的工会组织系统也常成为性剥削的温床。林淑芬质疑这些游戏中的网工、网婆制度是否有人在管理。然而，卫福部长薛瑞元则直言游戏部分卫福部无法管控。林淑芬对此表示愤怒，质疑谁来保护我们的孩子。他提到，报道者采访国外非政府组织总监纽曼时透露，根据全球儿童性剥削通报系统 CyberTPRIAN 数据，自2019年至2022年，台湾 IP 来源的儿少性剥削通报数增加了 2.3 倍，显示台湾情况急剧恶化。虽然卫福部和法务部承诺将加重刑责，林淑芬指出，检警的认定至关重要。过去 65.2% 的类似案件被不起诉或缓起诉，即使修法加重刑期，效果依旧有限。他感叹，创意私房等案例早已是明显问题，但各部门尚无共识，让人担忧政府处理能力。大家对于这件事有什么看法？欢迎留言讨论哟。感谢收看 MainNews， 每天给你最新最好料新闻报道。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统神也表示深深歉意，他说，我当初是完全不了解这件事的严重性，认为黄子佼持有的影片只是普通的偷拍或流出影片，事实上我是完全不看这类影片的。但经过今天霍苗博雅议员的深入讨论，我才知道原来是从一个可以点菜的性犯罪网站上获取的。近期网红统神张家航因轻呼评论艺人黄子佼涉及未成年性犯罪一事，引发公众讨论。事态发展至昨时日，统神一度在直播中痛哭道歉，并主动与台北市议员苗博雅展开长达35分钟的一对一讨论，最终获得教育。事源始于先前统神在网络上对黄子佼持有未成年女性影像一事发表不当言论，称为想 X 未成年啊，没那么严重等语，引发舆论关注。就在昨时日晚间，议员苗博雅在直播中开放观众 call in， 统神主动申请进入，企图就先前言论为自己辩护。然而，在对谈过程中，苗博雅不仅指出统神的看法有误，更逐一解释了相关法规，令统神感到惶恐，最终情绪失控，忍不住在直播中痛哭道歉。究其原因，统神以为黄子佼所持有的影像只是普通的偷拍或流出片，但在了解事实后，才发现涉及创意私房等严重的性犯罪网站，从而意识到自身观点的错误。据悉，检方先前已查出黄子佼私藏了4TB 影片，其中包含上百部裸露影像，其中更有7部是未成年少女的影像。不仅如此，这些影像都是从创意私房等已指定年龄、内容等点菜式的方式获取的，无疑都涉及严重的性犯罪行为。虽然法院最终只判处黄子佼缓刑2年，但统神坦言，事实与自己先前的认知相差甚远，因此决定诚恳道歉。在与议员苗博雅的讨论中，统神也意识到自身之前的看法存在偏差。他表示，原以为类似案件多数都是透过和解赔钱来解决，但事实上却并非如此。因为涉及性犯罪的案件，往往为了保护受害人隐私，不会被公开报道，
因此很多人都无法了解实际的情况。苗博雅也进一步解释，即使是成年人与14至16岁未成年人发生性行为，也可能被判处高达7年的有期徒刑。统神坦言，经过这次讨论，他学到了很多新知识，尤其是关于性犯罪的法律条文和裁判惯例。他表示自己先前的想法完全错误，认为只要赔钱就能了事，但实际上并非如此。许多案件都是出于保护受害人隐私的考虑而不予公开，这才是造成他观点偏差的根源。对于自己先前在网络上的私言，统神也表示深深歉意。他说，我当初是完全不了解这件事的严重性，认为黄子佼持有的影片只是普通的偷拍或流出影片，事实上我是完全不看这类影片的。但经过今天霍苗博雅议员的深入讨论，我才知道原来是从一个可以点菜的性犯罪网站上获取的，那真的就很过分，非常严重，我为我的无知深感抱歉，以后一定会三思而后发言。统神强调，自己绝非有意轻视这种严重的性犯罪行为，只是单纯的缺乏相关知识。他表示，通过这次教训，自己已经深深认识到这一问题的严重性，今后一定会更加谨慎地看待此类事件，确保不再发表任何可能引起争议的言论。对于统神痛哭道歉的态度，许多网友也表示认同和支持。有人表示，大家一开始都可能不完全了解法规，但既然认识到错误，就应该诚恳道歉，这才是最重要的。也有人说，统神勇于承认自己的错误，这是值得尊重的，希望他能吸取教训，日后为杜绝性犯罪出一份力。不少网友也呼吁，社会各界应该共同努力，加强对未成年人权益的保护，并希望透过此事唤起更多人的重视。毕竟随着科技的发展，性犯罪有愈演愈烈的趋势，只有众人齐心协力，才能真正遏制住这一乱象。对此，统神也表示会加入行列，为这一事业出一份力。大家对于这件事有什么看法？欢迎留言讨论哟。感谢收看 Linux 每天给你最新最好料新闻报道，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当他提及卫福部市长王必胜先前爆出的外遇案，以及多位涉嫌性丑闻的绿营人士时，是否也让吴峥感到毛骨悚然？面对这个尖锐的问题，吴峥似乎一时语塞，但最终坚持表示，他的毛骨悚然是针对国民党的行为，而非个人。在近日的直播中，网红亚洲统神与民进党发言人吴峥就黄子佼事件进行了一场直接对话，这场对话迅速引起了广泛的关注，不仅因为其涉及的人物和事件，更因为他触及了当下台湾社会的多个敏感神经。事件起源于统神在一次直播中对黄子佼事件的评论表示，未成年人性行为与色情片其实没那么严重，违反当事人意愿才是不能接受。然而吴峥对统神的看法表示质疑，吴峥在社交媒体上发文，对国民党邀请统神在群贤战斗营演讲表示不解，用毛骨悚然来形容自己的感受，并质疑这是否代表国民党的态度。这篇贴文迅速被绿营支持者和网友广泛转发，引发了对统神的大规模网络攻击，甚至有手游厂商宣布对统神终身封杀。面对这一系列反应，统神在其直播中进行了反驳，并邀请吴峥进行了一次直播对话。在这次对话中，统神直接提问吴峥，当他提及卫福部市长王必胜先前爆出的外遇案，以及多位涉嫌性丑闻的绿营人士时，是否也让吴峥感到毛骨悚然？面对这个尖锐的问题，吴峥似乎一时语塞，但最终坚持表示，他的毛骨悚然是针对国民党的行为，而非个人。吴峥也表达了对统神观点的不认同，但强调了尊重不同意见的重要性。他提到，虽然不同意统神对黄子佼事件的看法，但也未将其言论与个人行为相关联。此外，吴峥也提到，由于自己的贴文，他也遭到了统神支持者的反击，但他仍然不会因此向统神道歉。随着对话的进行，双方似乎都没有达成任何共识或和解。统神在对话结束时表达了对民进党的不满，并宣称会持续批评直至2028年。他强调，虽然理解吴峥的立场，但无法接受因政治立场不同而受到的个人攻击和生活影响。此次直播对话不仅是统神与吴峥之间的一次交锋，更是当前台湾社会在政治立场、言论自由以及如何处理公众人物间争议的一次剖析。透过这次事件，我们可以看到社会对于不同意见的容忍度，以及在网络时代下公众人物言论可能引发的广泛社会影响。大家对于这件事有什么看法？欢迎留言讨论哟。感谢收看 Linux 每天给你最新最好料新闻报道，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认为观看未成年影片和发生性关系没那么严重，然而当他谈及网络上对未成年人的性侵行为时，张家航的态度则变得严肃。他表示这是绝对无法接受的。台湾著名艺人黄子佼最近卷入一场丑闻，被揭露持有7部偷拍未成年影片，并且是该影片网站的高级会员。此事一出，立即引起了广泛的社会关注和舆论风暴。黄子佼随后发表道歉声明，承诺不再犯此类错误，
但许多网友对他的道歉表示不接受，认为这样的行为无法轻易被原谅。此外，演艺圈内许多艺人也发起联署，表达对此类侵犯隐私行为的强烈反对和谴责。在此事件的讨论中，经常评论时事的知名实况主统神张家航也发表了自己的看法。在他的直播中，张家航对于黄子佼的行为表示相对宽容，认为观看未成年影片和发生性关系没那么严重。然而，当他谈及网络上对未成年人的性侵行为时，张家航的态度则变得严肃，他表示这是绝对无法接受的。根据台湾刑法规定，与未满16岁者发生性行为，尽管属于合意性交，仍涉及刑法第227条对未成年人为性交猥亵罪。张家航的一番言论引发了网友的热烈讨论，许多人批评他的看法过于轻率，甚至有粉丝因此表示要退粉。更加引发争议的是，张家航在直播中提到了阴上的问题，指出有许多女性指控黄子佼违反了他们的意愿。对此，张家航表示强烈的不可接受，强调不能硬上，不能违反别人的意愿。这一观点获得了部分网友的支持，认为在性关系中尊重对方的意愿是基本的道德原则。事实上，黄子佼的争议事件再度浮上台面后，事件发酵至今，让艺人贾永杰、陶晶莹以及小 S 等人八日先后透过社群发出由陈文茜撰文的联署文，要求立法院修法保护儿少，其中包含五项诉求。不到一天的时间，已超过万人转发。这次事件不仅揭示了演艺圈内一些不为人知的阴暗面，也引发了社会对于性侵、偷拍等问题的再次思考。许多人呼吁，对于此类侵犯他人隐私和尊严的行为，应该有更严格的法律制裁和社会惩戒，以保护受害者的权益。同时也警醒公众人物应当以身作则，维护公共道德标准。这次事件反映出的问题远远超出了单一个体的行为，触及到了整个社会对于性别平等、隐私保护及网络安全的深层关注。期待通过此次事件能够促进相关法律的完善和社会风气的改善。大家对于这件事有什么看法？欢迎留言讨论哟。感谢收看 VNews 每天给你最新最好料新闻报道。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一起来投稿吧。